中山烧鹅，一开门这么多人排队，我的天哪！哇塞，刚刚出炉，都在滴着汁，堂食就不需要排队了，直接进。你好，老板，我3个人。哎，你好，我3位。B12，菜牌，老式的菜牌，在广东看到这老式的菜牌，应该错不了了啊。哎，姐姐，你帮我点一下菜，半只烧鹅，半只沙姜鸡，然后这个沙溪扣肉，沙姜猪手，来2只这个红烧乳鸽。哦，不好意思，哥姐今天马上没有了。啊，今天没有吗？卤水鹅舌吧，那就这些。好了，谢谢你了。很遗憾，红烧乳鸽没吃到。第一次来到中山，一定要吃这个乳鸽。上次吃了一次，非常之惊艳。来到广东吃饭，第一步搬出广东省省盆，开水插水啊，给它一烫 ，OK 了哈，意思下就可以了。我的天，我身后这2个包间有点意思啊，一个叫荣华，一个叫富贵。在此祝愿屏幕前的大家，今年必定荣华富贵，血畔风铃。哇塞，这烧鹅腿！这是半只75块钱，我的天呐，这性价比也太炸裂了！这应该是我近期在广东吃到最便宜、最实惠的烧鹅了。必须先整这烧鹅腿，哇，超级大，这比我头还大！哇，看这肉是润的，哇，看这个皮看起来真太脆了！哇，这一口好香！我的天呐！然后给它蘸这个烧鹅汁，给它蘸满。一定要蘸点烧鹅汁，咸甜口，微微带点甜，哇，绝了！哇，太爽了！这骨头给马上绕开了，快整！75块钱，整整半只烧鹅，你真的在其他城市想都不敢想。看这烧鹅皮油光瓦亮呀，这灵魂是这个烧鹅汁，一定要给它蘸满，一口爆汁。看这肉，是属于偏瘦的，它并不肥，蘸满这个汤汁。这是真的棒，我不能说它是整个中山最好吃的烧鹅，但是就它这个性价比，配上这个味道，我敢说真的无人能及，这性价比实在太炸裂了。哎，好细节，哇，菜量好大呀！不仅仅是便宜，菜量都好大。其他的几个小菜我一上，我的天哪，我这3个人点了5个菜，估计都得打包。来，你们俩整烧鹅，沙溪扣肉，我看起来跟那个腐乳肉一样，像腐乳肉和那个走油肉的结合版。我先整块这五花肉，哇，入口有个小甜口，这边是肉。这边是芋头，哇，这道菜我真的头一次吃啊！这芋头入口即化，哇，很绵软，和这肉一样巨烂滑，也是微微带甜。这道菜很有特色，但是不得不说这量实在是太大了。这满满一盆是58块钱，沙姜鸡半只鸡啊，35块钱，哇，同样也是性价比炸裂。上面是满满一层这个沙姜，我单独尝一口这沙姜，一股清香味儿。来一块这盖肉，给它蘸满这个酱汁，哇，这皮看起来很润啊。哇，这鸡皮好脆，跟上海的那种咸鸡，就盐水鸡有点相似。它是配了一个料汁，还有这花生油，还有一块鸡腿，带着这个沙姜，没有很惊艳，但也很好吃。还有这沙姜猪手，38块，这是不是肘子还是啥？上面是一层瘦的，我还是爱吃这个比较肥一点的。我先尝尝，白嘴尝一口啊。哇，淡的，入口即化，哇，回味你能吃到这个肉的清香味儿。哇，可以啊，特别的酥烂，就完全没有那种异味儿，这真不错。这些是纯瘦肉，纯瘦肉放到一般的像给马上道吃，我还是最爱这种肥肥的。然后它配了一个料汁，哦，下面还有一点芥末，给它一蘸，哇，棒极了这口感。你要是下酒的话，这道菜一定要点，无敌了。下面还有垫着一个萝卜，看起来像是萝卜，哇，好酸，还是这肉好吃，给它一蘸，哇，口感超级无敌，特别是带一丝芥末的清香味儿。卤水鹅舌，这一盆是28块的鹅舌，样样都有啊，性价比也是非常高的。说实话，这一碟如果搁在上海，不卖你个88，也得卖你个68。哇，鹅肝，哇，超级大，肉多大，先尝一口这鹅肝。哇，我的天，这鹅肝绝了！它和潮汕那个粉干的接近程度，已经能达到80、90了。尝尝，我操，太牛逼了！哇，好糯！我再蘸一下这个料汁，这料汁不甜，应该蘸这个烧鹅汁，给它蘸满这汤汁。血满风铃，绝了！这个鹅肝一定要蘸那个烧鹅汁，哇，这太好吃了，真的！它还是非常全乎的，还有这鹅心，看，鹅汁，来一个鹅掌，如果这个卤味啊浇上一层这个烧鹅汁啊，一蘸，绝了！这鹅食一定要蘸烧鹅汁，封神一样的存在。鹅翅蘸满这个汤汁。
旋满房顶，妈，怎么可以这么香？真的，今天真的是在中山的一个小区里面，一个村里面挖到宝了，有点。就这个烧鹅，75块钱半只，说实话，除了中山应该找不到了，太实惠了，真的太保障了，特别是烧鹅汁啊，无敌。不得不说，无论你到哪个城市啊，跟着收拾阿姨的脚步准没错。看，就像这家店一样，5点钟开门，4点50分门口就大排长队了，来排队等这个烧鹅。你说它能不好吃吗？最后一口全部带走。啊，爽！买个单去。哎，你好，老板，我必须要2买个单啊，多少钱235，老板。 235。好了，谢谢您啊。今天是仨人，一共消费235块，最关键还没吃了，你可想而知他家的菜量有多大。剩下2个菜打包带回去。